曾漂流在无边海上，抬头看不见星星和月亮。没有人在乎我是谁，陷入漫长黑夜，一路跌撞。我曾爱过了无数风浪，倒影有你微笑的模样。当我们背靠着背聊梦想，所有遗憾都成了宝藏。所以无论多冷多暗多让人失望，再苦再难陷入了迷茫，你就是答案，我不灭的信仰。只愿朝着光，带你一起飞翔，让你听见云层跳动的心脏。我只愿朝着光，就算未来跌宕，我都会坚定地守护在你身旁，朝着光。喂，你好，梁总，1个亿准备好了吗？啊，卡哥，你跟我打电话，我真的很高兴啊。我跟叶总呢已经商量好了。其实啊，人生有机缘在一起共事，这都是缘分，好聚好散。你说的那1500万的没问题，我们给你。我说的是1个亿。这怎么可能呢？你1个亿，你开玩笑呢？这1个亿啊，搁在1年前是有点困难，但今天这行情，再加上你跟叶总的身价，别说1个亿、2个亿、3个亿，哼，那不是轻轻松松的吗？你也太看得起我俩了。实话跟你说，这2年呢，我们真没挣到什么钱。广信高端制造、安国大农业、一家消费成长，等等等等，还需要我再给你报吗？凯哥，我觉得你还是过来，有什么话我们当面聊。我拿到钱之前，你永远找不到我。他那个钱不是我一个人的。你跟叶问天商量商量吧。喂，我铁了心了，就要1个亿。1整年都没消息，偏偏挑这个时候出来。这个时候出来，还不是因为你现在的净值升到了最高？我好不容易等了一波行情，合着给他赚钱了？那谁让你给他坐地起价的机会呢？给他1个亿，我们俩这几年不白干了？他要如果去举报的话，甭说这几年白干，我们这辈子就白干了。这是我掌握的信息，我算了一下，他接受1500万的概率是60.53%，举报的概率是11.32%。记得啊，每天都给我1个电话报平安。一定，你一定要保重自己身体啊。我会的。还有啊，子墨呀，你学习差不多就行了，你别逼得他太紧。你放心吧，你也是啊，该花钱要花钱，别什么都舍不得，钱不够跟我说。哎，放心，你妈这次后事啊，全靠着你俊豪了。我原来说好好请人吃顿饭谢谢人家，可是你又给我报了这么一个摄影团，人说走就走了，你得谢谢人家啊。我会的。另外，欢欢，这个宋词中啊，有那么几句说的挺好：“满目山河空念远，落花风雨更伤春。不如怜取眼前人。”你看，爸爸我呀，之前一直想买一部好的照相机，
啊，给你妈漂漂亮亮、美美的照几张照片，可是太贵了。我想那就等它降价再说，这一等就1、2年。前天那个商家跟我说降价了，可是你妈呢？你明白我这意思？我当然明白。金色摄影团，来，跟我走！金色摄影团，跟我走！走了，登记了啊！注意安全啊！你一定要保重自己啊！知道了。开心点啊！哎，来了。所以这道辣子鸡丁呢，今天就算做完了。想要做这个好吃的菜呢，调味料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这道辣子鸡丁所有的调味料，蒋哥已经给你打包好了啊！你只要回去买上好的鸡肉，然后呢，只要把我这个调料倒到锅里，就可以给家人做一道非常美味的辣子鸡丁了，行不行？那今天的这个直播也就到此结束了。那也希望各位度过一个轻松、快乐、美好的一天。咱们下次直播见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辛苦了，看你盯着半天了，吃吧，给你留着。谢谢大哥。拿盘子，小心烫啊。这周过得怎么样？好吃。我问你这周过得怎么样？平平淡淡。平平淡淡。我看你外公说是去那个新疆了是吧？看他发朋友圈说的。对啊，昨天刚去的。那你妈呢？不太好。不太好什么意思啊？何老师，我刚发你邮箱了。好，直播的书单呢？哦，我已经放你桌上了。何老师，茶给您切好了。谢谢。陶总，我下周3、4、5都可以，然后您可以先把书单发给我，谢谢。这是新烧的水。好，谢谢。我考考你啊，你妈最爱吃什么菜呢？知道吗？土豆丝儿、宫保鸡丁、鱼香肉丝儿、番茄原子汤。可以啊。那接下来咱们就去买土豆、番茄，还有鸡肉和猪肉啊。那宫保和鱼去哪买？你怎么能问出这种问题？你是我粉丝吗你？我现在已经改粉我妈了。粉你妈的话那还行。虾片啊。宫保和鱼不用买，而且呢，咱们买这食材呢，一定要买最好的。什么是最好的？就是看起来长得最好看的啊。拿那个，拿那个。首先呢，先把这个土豆啊，大哥小心点，把它切块儿，然后呢，切完之后一定要先放在这个冷水里，放在外边时间长了它会变黑，一定要先放水里泡着。来，拿个西红柿给我。西红柿。
这个西红柿呢，一定得去皮啊。你平时可能用刀的时候没有这么的方便，那你就可以用热水先烫烫，然后这个皮就特别好挖了啊。好，差不多。也是把这个西红柿一样啊，切成块。然后呢，等这个水烧开的时候，看没看到？这锅开了之后，把这个土豆加进去。因为土豆呢比较难煮，所以呢需要多煮一会儿。它可以先放，然后再放这个西红柿。这个西红柿呢，其实可以先放，也可以后放啊。先放的话，它这个汤里呢，这个西红柿的味道就会浓一些。如果后放的话，就在吃的时候可能还保留这个西红柿原有的口感。OK， 懂了哈。行，差不多。盖上盖，我们再煮15分钟就可以盛出来了，啊。对你妈说什么时候回来？我妈说她大概7点到家。7点。行，那我提前10分钟走。你不留下来和我们一起吃吗？大哥还有事儿啊。什么事儿？什么事关你什么事儿？那小朋友问那么多干嘛？那一定是有女朋友了。说什么？没啥。你大哥要有女朋友那一天，我一定会告诉你的，啊！我们是好兄弟嘛。来看看这个，对，小心烫啊！以后用这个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，这个很危险的啊。子墨，哎妈，你回来了。妈妈，你看我菜都做好了。这是你做的？对呀，这是我的大哥工作时打工赚钱买的菜。然后呢，是我亲手洗的、亲手切的、亲手炒的。然后呢，这个汤也是我亲手熬的。然后这个米饭的米也是我亲手淘的，然后呢，还是我亲手按下了电饭煲的煮饭键。真乖，太棒了！妈妈，你快尝尝。这土豆丝也是你切的，切的这么细。我尝尝。妈妈，这土豆丝还有寓意。什么寓意啊？你别看它是一道土的菜，但是我希望它能逗你开心。我很开心。妈妈，这个是宫保鸡丁，它的寓意是你的节目一定会爆红。你这谐音梗有点烂啊！还有更烂的，然后这个是鱼香肉丝，此菜无鱼胜有余，年年有余。你大哥教你的吧？有部分是我原创的。妈妈，你别看这些菜的寓意都有点牵强，但是都是你喜欢吃的菜，是不是？是。还有你吃了就会开心起来，是不是？我很不开心吗？自从外婆去世之后，你就没怎么笑了。妈妈，你是不是觉着自己没有妈妈了，所以特别难过？但是大哥跟我说了，外婆没有离开我们，她只是不在我们身边了，但她一直在我们的脑海里，在我们的梦里。你大哥说的对。还没介绍完呢，你看这道菜啊，这个菜是番茄牛肉汤，它的寓意是祝妈妈的事业红火，生活圆满。
不行。你手怎么了？你手被切到了？啊？没事儿，妈妈。这个我就是切土豆丝儿的时候被划了一些，然后下面这个是那个油给我溅上去的。宝贝，对不起啊，以后这些事情你都不要做了，妈妈来做，听见没有？没事儿，妈妈，只要是你爱吃的，我再多几道伤也没关系。谢谢你，宝贝，妈妈答应你啊。以后我们的生活就要像你熬的这个汤一样，要红红火火，要生活圆满。我们一起圆满，开心。好喝吗？好，你也快点来一口。我的水是不是很棒？真的很好喝。来。如果你也体会过被美食治愈的瞬间，那么这本《美食疗法》就一定要收藏了。人生没有什么问题是一顿美食治愈不了的，如果有，那么就再来一碗汤，好吧？我们今天的星辰书屋就到这里，明天再见。来吧，开工了。好，来，来吧，回去夹。好，行，没问题。OK，咱们左边来着，可以，没问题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得选一条非常新鲜的鱼啊。今天蒋哥准备的鱼也特别多啊，咱们挑一条。来，这个啊，这条，哎，这条不是。没事，这条鱼呢，所以它是一条活鱼，所以呢，我们要先把它摔晕之后再处理它，这个是比较顺利的。快帮我抓一下，不好意思啊，小小失误，但是没关系，不影响。好，那个下面的画面比较残忍，所以咱们就在旁边处理了啊。来吧，恭喜你，终于解脱了。阿邹啊，咱俩是哪年认识的？90年吧。我怎么记得是91年呢？甭管是90年还是91年，反正也都是30多年过去。那会儿咱们多年轻啊，浑身充满了干劲儿。我记得那个时候你挺帅的。你算了吧，我还帅，这帅字在我身上，就拿着放大镜也找不出来。哎，你想想，这要是不染，整个一个白发魔女。我这不也是吗？基本全白了，太快。那个时候，是咱们电视台最辉煌的时候啊。是啊，随便播点什么，那都是万人空巷啊。广告也好啊。那时候晚上啊，主要是播广告，中间才刷波奇门。现在想来啊，那种情景也不太正常。来，都过去了，再也回不来了。阿邹啊，你知道我为什么提前申请退休？那还不是身体的原因吗？身体只是一个方面，还有另外一个方面，是我这心里啊，承受不了了。心太累，不只是心累，你知道吗？就像你养了一盆花。你精心呵护，为它浇水施肥，你看过它最灿烂的样子。可是它现在枯萎了，你却没有办法。你知道我这种心情吗？老邱，你少喝点。阿邹，对不起。
单逃兵。可你知道吗？我不能眼看着咱们广告创收一天天滑下去。你知道我那种心情？真的，你理解吗？啊，理解。哎，老邱，你少喝点，少喝点。不好意思啊，老邱，实际你真的不用内疚，你已经为电视台真的付出了很多很多。频道感谢你，我们新闻中心也感谢你。兄弟，也谢谢你对我过去30多年广告中心工作的支持。谢谢。没有。阿走啊，你后边是怎么打算的？哎，我记得你比我年长1岁，也可以提前申请退休啊。怎么说呢？谁让咱有这股子瘾呢？你比我坚强。哎，老焦，有花开的时候，就有花谢的时候。我相信，明年的花一定会继续开放，我们传统媒体一定会重塑辉煌。哎，好。我们只用了3个月的时间，就把粉丝量从0做到了30万，这已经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成绩了。我们的流量也不错，点赞、评论、分享这些互动数据，以及何老师的个人 IP 数值和排名都在不断上涨。可是营收情况并不理想啊，平台突然调整了扶持政策，打了我们一个措手不及。但跟同类节目相比，我们已经很优秀了。在这大半个月内，如果收入还不能呈几何式增长的话，就很麻烦了。那会怎么样？我们必须要在约定的时间里到达营收平衡点，否则的话，唐总不再投资，而且我们还要回购所有的股份。那如果我们能出一期爆款视频，粉丝量上千万，流量上亿，那收入就可以瞬间翻倍啊！你在做梦吧？如果能请到一个顶流大 V 来做嘉宾，也不是不可能啊。顶流大 V 能到我们这儿来？那还有一条路，周末的直播，如果选品合适，以我们现在的30万的粉丝量，想要收入翻倍也不是没有可能。胜败就在这场直播了。陈总，我们上场直播销量还是很好的。开玩笑，何老师您出场效果肯定好。您看看这套，刚刚再版的，历史的拼图啊，非常有意义的一套书。当然，但现在不知道怎么的，平台和实体店的销量啊都还不好，所以我们想呢，借您的直播啊，您帮我们使劲推一推，带带销量。这一版的纸张还有装订，这才配得上这套书，花了心思的，真的非常不错。哎呀，但是这场直播可能很难。这场直播是这样啊，我们有了新的调整。这场我们的任务就是要冲量 ，GMV 一定要涨。你像历史的拼图，这套书呢价格太高了，不太会走量。你留给我，我后面几场我来排一排，好吗？就是给你准备的。这是我新的书单，希望你多多支持我。这些都是畅销书啊！那当然了，这个价钱我可做不了主啊。我只能说，别的主播什么价，我给你就什么价啊，一律都5成。那也不是每本书都这样吧？我觉得还是可以有谈的空间。你看，其他的主播都收坑位，我们的合作我都是纯佣，其实我都没什么利润。对，我理解你的意思。如果这次你们的直播呢
主要是为了冲销量、冲业绩。那我推荐你这一套粉红女人心专属啊，温暖女性的心灵，心灵鸡汤。驯服霸道总裁，我有妙招。我这样挽回了前男友，厉不厉害吧？厉害是很厉害，但是跟我的气质不太符啊。其实我们的销售部门认为啊，以何老师您的气质，您来推销这些书，对女性朋友来说更具说服力。粉红悄悄话啊！天哪，算了吧，真的算了吧。对呀，这套书全网最低价给你，2.4折，坑位费每本1万，佣金30%。坑位费1万，佣金30%。何老师，按照我们前几次直播的销量，光是女人心专场，我们的利润就能达到20万，那就能够达到平衡点了。还犹豫什么呀？坐。这书你们看了吗？我翻了一下，完全看不下去。我也翻了一下。说实话吧，你说它有问题呢，它也没问题。但确实没什么营养，也没什么价值。相比较历史的拼图，那真是天壤之别。像这个书，有品质，有品相，内容也很丰富，这才叫书啊！但是这套书也太小众，太贵了，还没有折扣，佣金也才5%。我们如果卖这套书的话，会血亏的。可我们做新城书屋的初衷，就是希望带给读者像这样的书，认识这样的作者。但是如果我们只做这种书的话，会活不下去。所以，你让何老师推这些书，是不是太掉价了？现在就这些书能挣钱，但是这些书跟我们一直倡导的价值观不符啊。你的意思是饿死事小，失节事大？我的意思是有所为，有所不为。行了，你们别吵了。你们也真是替我着想，我也再想想吧。叶子，还有5分钟。好。看一下，爆款、引流款，这是利润款。女人心系列。天哪，真的有点崩溃。要不上了历史的拼图还来得及。样书在吗？书店里有。在那，我去拿。何老师，给你。这真是一套好书，但确实现在没什么人翻，在这儿卖的不好。何老师，电话。谢谢。唐总你好，我就一句话，现在马上到月底了，该交财务报表了。后面我是继续投还是不投，就看你这个盈亏平衡点了啊。我明白。您放心吧。我马上就要开始直播了。好的。给我吧。还是上女人心吧，来吧。来吧，我们开始吧。来，准备了。3、2、1，开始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新城书屋何欢的直播间。今天我们会有一系列的好书给大家推荐，那么也会分为几个单元。比如说，今天我们最重要的一个爆款书籍。其实这本书呢，让我感受最深的是作者的真诚。
如果您想真诚地面对身边的人，合欢推荐那么这本历书史精品，我认为值得读一读。我看到很多的网友朋友们在问我们的折扣，我们直播间的折扣是88折，还可以再叠加优惠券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哦，我看到有一位网友说，看了何老师推荐的书籍，之前有些想不开的事情都想开了，真的吗？谢谢大家，非常感谢大家的刷屏，谢谢你们的支持。你们的肯定也是给我最大的鼓励，非常感谢大家，非常感谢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进入下一个单元，也是我们今天最重头的一个单元。今天我要向大家推荐的是一整套非常值得收藏的书籍。这一套历史的拼图，非常厚重的一套书，那么价格也不便宜。可能不太熟悉中国历史的朋友们会觉得读起来会有些生涩，但是没有关系，你可以先下单买下来。那么在接下来的1个月，我会在星辰书屋陪伴大家一起来解读这套书。最终数据出来了，怎么样？直播间粉丝数和成交金额都创了新高，特别是历史的拼图这套书，总共卖出了1300套，销量超过了所有实体店和平台的总和。那已经很难得了。对，书商那边特别高兴，他们都没有想到销量能有这么多。那我们的收益呢？虽然销量可观，但是因为佣金太低了，销售收入和利润都没有达到预期，也就是说，我们距离盈亏平衡点还有相当的距离。还差多少？18万多。18万。如果我们上了女人心系列的话，以现在的销量，这18万完全不是问题。何老师，我们再做一场直播，专门为女人心做。只有1周时间了，根本来不及。来得及我也不会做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套书我自己都不喜欢。像这样的心灵鸡汤，我也不知道他们是在造福他人，还是在麻痹自己。我自己都不喜欢、不认可的东西，我怎么能够推荐给观众？可是就剩1周时间了，以我们现在的录播视频和流量，根本不可能在1周内挣到18万。何老师，怎么办？行了，我知道了，你们先忙你们的去吧。可是下周节目就要停播了，这不还有7天呢吗？我再想别的办法。你还杵着干嘛？下周还有2个外景，你联系了没有？马上联系。修改的采访稿呢？给我呀。哦，马上。可是我现在需要一位重量级的访谈嘉宾。对啊，拜托了。那我等你电话啊。黄姐，哎，你得帮帮我啊，这回。怎么了？快点看看我的竞聘方案行不行？你真的要去竞聘广告中心主任啊？当然了。要您的水。谢谢。现在这个大环境，传统电视台压力太大了。请问，现在哪个行业压力不大啊？也是。白杨呢？啊，不知道啊，外地采访吧？啊，怪不得呢，我给他打电话他都不接。你可以发个电子版给他，让他帮你看看。这是你写的吗？写的挺详细的。喂，刘总。啊，算了吧，我最近太忙了，没时间。陈新远是谁啊？啊，我还是不要去了。这样吧，等过几天有空了，我请你吃饭。挂了。你刚才说的，是刚刚获得坎贝尔文学奖的陈新远吗？对啊，你知道他？
他过几天要去林度家居开一个文化访谈，刘林度想让我去。哎呀，我又没兴趣，我也没时间。圆圆，你帮我联系下刘林度，我可不可以邀请陈心远作为星辰书屋的访谈嘉宾？欢姐，你也知道，我最近不太想见刘林度。圆圆，这关系到星辰书屋未来的命运，帮帮我。行，我当面去拜托他。谢谢。陈心远，陈心远是当下最炙手可热的作家，所以欢姐想采访他。但据我所知，这个陈心远脾气古怪，很少接受采访。就是因为他很少接受采访，所以他一出来才会有非常高的关注度啊。欢姐现在需要关注度去挽救她的星辰书屋。这个结果不是何欢自己选的吗？当初我们都劝过他，让他不要答应唐少怀的条件，他还是一意孤行。当初是当初，现在是现在。现在说没用了。这个忙你得帮我。凭什么？因为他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，我的事儿是不是你的事儿呢？你就得问你自己了。但是就算我约了陈心远，他也不一定答应啊。不是你请他来的吗？不是我找的，是一个他认可的设计师朋友，请他来做一个内部交流，不对外的。他们只是借我的场地用。那就还是有交集的嘛。行了，你别整了，你帮帮我好吗？放回去，放好。他们都有顺序的，妍妍。他们有顺序的呀。妍，什么顺序都能让我开。我帮你约。陈心远，交给我，放回去。谢谢。陈心远拒绝了。听说他这个人脾气挺怪的，刘林度去找了他，还专门找了一个设计师朋友去找他，都没用，说不接受任何采访。那怎么办呢？就这么算了。我再想想吧。陈老师您好，这边请。陈老师，有粉丝给您送了礼物，能不能请您的助理来帮您领取一下？你去吧。这边请啊。好。你好，陈老师。你好，这里是2号电梯，这电梯怎么突然停了？不好意思啊，2号电梯出了点小故障。严重吗？不过故障现在已经解决了，就是重启电梯可能需要一点时间。需要多久5分钟吧。好的，谢谢。应该没什么大事，再等5分钟吧。还好，不会耽误您的讲座。谢谢。没事。陈老师，其实我之前拜读过您很多的作品，现在大家都在讨论的是您刚刚获得坎贝尔文学奖的《喝酒吃肉》，但我觉得您早前那本《一碗红烧肉》，绝对是被低估的作品。你读过那本？3遍。终于有人赏识这本小说了。其实，它也是我自己最喜欢的作品。我感觉出来了，而且里面有个人物，应该写的就是您自己吧？哪一个？小石头啊。这个秘密竟然被你看出来了。
我觉得你也应该很喜欢托马斯·特朗斯特罗姆的作品。嗯，您的象征主义和表现主义的杂糅，和他如出一门。你又说中了。那我就大胆的猜一猜吧。您的那本《餐桌的那边》，就是致敬他完成一半的天空吧？其实啊，我还有一本小说，也是向他致敬。是那本《水煮的涟漪》。嗯。哎呀，可惜啊，看来今天时间不够了，要不然我们还可以继续聊聊特朗斯特罗姆。是啊，那要不这样好吗？我正式邀请您做客星辰书屋，我们可以继续畅聊。星辰书屋？我都忘了自我介绍了，我叫何欢，之前是电视台读本好书栏目的主持人，现在是读书视频星辰书屋的主持人。其实我们之前给您的团队发过邮件，也请朋友间接的邀请过您，但是都被您拒绝了。今天真巧，我们在电梯里相遇了，不知道您能不能给我这个机会，让我采访您。其实啊，今天我们聊天聊得非常开心，但我这次来不想接受任何采访。怎么样啊？还是被拒绝了？是不是电梯停的时间太短了？可能是星辰书屋的咖位不够吧。没事儿，一会儿等讲座结束了，让刘林度再制造个机会，你再试一次。不用了，不用强求。那星辰书屋怎么办啊？再想别的招呗，走吧。一定好好弄。叶子，哎，出版社那边有什么消息吗？有的，他们帮我们联系了3位作家，给我看看。在这儿。看看谁最有爆款相。可是何老师，你不是说联系陈希远吗？不是说希望吗？何老师，你太棒了！哟，你慢点儿。怎么了？陈希远的助理给我回邮件了，说陈老师愿意接受我们的采访。推开疲惫的乌云，倾落在这城市的谷底。有多少不期而遇会延续成记忆，或只是偶尔时光里过期。同行的路为什么迟疑？眼前的你像晴空，也像大雨。故事走走停停，结局还若现若隐，在误会中背离，又在梦里憧憬。如果爱也能有回应，把昨天的四季褪去，是否就能让你